第2章，初見魔法與元首。被圍攻的女子看到王大力如此勇猛，眼中閃過一絲驚訝與感激。她抓緊時機，集中精神，口中快速吟唱着複雜的咒語。隨着咒語的念出，她法掌頂端的水晶光芒大盛，一道冰藍色的光芒從水晶中射出，瞬間在食人魔腳下凝結出一層厚厚的堅冰，將幾隻食人魔的腳牢牢凍住。王大力趁此機會發力將身邊的食人魔擊退，那些被凍住腳的食人魔掙扎着想掙脫，卻因為重心不穩紛紛摔倒在地。王大力與女子配合默契，不一會兒，這群食人魔便被打得落花流水，狼狽逃竄。女子收起法掌，走到王大力面前，微微欠身行了一禮，用優雅而略帶疲憊的聲音說道：多謝閣下出手相助，我是露西亞，一名見習魔法師，不知因公尊姓大名，來自何處？王大力撓撓頭，有些不好意思地說：我叫王大力，其實我也不太清楚自己怎麼來到這裡的，我醒來就在這附近了。露西亞聽了王大力的回答，眼中閃過一絲疑惑，但並未追問。他打量着王大力，心中暗暗稱奇，這個男子看似平凡，卻有着超乎常人的力量與敏智。王大力閣下，前方不遠處就是隱月城，如果你無處可去，可以隨我一同前往。露西亞說道。王大力正愁不知該去往何處，便欣然答應。兩人一路前行，王大力好奇地觀察着周圍的一切。他看到天空中偶爾有騎着掃帚的魔法師飛過，路邊的樹木形態各異，有啲樹幹上竟閃爍着神秘的符文。露西亞一邊走，一邊向王大力介紹這個世界。這裡是亞特蘭蒂斯大陸，是一個魔法昌盛的世界，人們通過學習和修煉不同屬性的魔法，來獲得強大的力量。隱月城是大陸上一座重要的魔法城市，城內有許多魔法學院，魔法師中會以及各種神秘的魔法商店。當他們快要接近隱月城時，看到城門口張貼着一張告示，告示上寫着：城主懸賞能夠解除城內古老遺跡中黑暗詛咒的人，懸賞的報酬極為豐厚，不僅有大量的魔法金幣，還有珍貴的魔法道具和進入隱月城魔法圖書館深處查閱禁書的機會。王大力心中一動，他覺得這或許是一個了解這個世界、提升自己地位